物并育，花语千元。咁为咗配合呢个辣杜鹃嘅颜色咧，我哋呢一条花柱咧就系特登系做咗呢个玫红色嘅。咁如果11月8日过嚟咧，就应该系更加精彩嘅。而家我哋先睹为快。我们先睹为快，一片花海，天边走来一片片云彩，是你把眷恋落在我心怀，阳光知道我的情怀，那一片花海在为你盛开。大家呢留意这一支的辣杜鹃呢，它最下面呢就是这个玫红色的，那旁边呢就有一些白色的花，再上面又有白色，同一株来的，是同一株，那就是玫红色和白色相间的这一棵树，咁我谂都是结枝先会有啲咁好睇嘅树，奉献俾大家嘅。